大家好，我是孙大夫。很多人一咳嗽呢，就会想到是不是肺部出了问题，往往检查做了一堆，却什么问题都没有查出来。其实引起咳嗽的原因有很多。前两天呢，我一个朋友跟我说呀，他每天晚上睡觉前，只要一躺到床上就咳嗽得很厉害，去医院做了很多检查，但是什么问题也没有查出来。这种情况呢，很有可能是反流性食管炎引起的咳嗽。因为当人体躺平之后，胃液呢就会反流到食管里，刺激到咽喉部，引发咳嗽。这个时候呢，需要进一步结合胃镜检查去查明原因。还有一种原因呢，叫咳嗽变异性哮喘，主要症状就是刺激性干咳，特别是在夜间和凌晨，症状比较严重。而胸部 CT 呢，往往也查不出问题来。这个时候呢，就需要去呼吸科查一下肺功能和气道反应性测试来排除一下这个疾病。还有一种咳嗽呢，是由最常见的慢性咽炎引起的，基本症状就是觉得嗓子不舒服，有异物感，干燥，有刺激感，总想咳嗽，但是也咳不出什么东西来。这种情况呢，就需要尽量少吃辛辣刺激性的食物，多喝水，多吃新鲜的蔬菜水果，保持情绪的稳定。另外呢，也需要到耳鼻喉科去看一下是否需要用药治疗。总之呢，引起咳嗽的原因有很多，建议大家呢一定要去正规的医院查明原因再用药。